家就有光彩。每个人付出，家就不孤独。每个人珍惜，家就有天命。每个人宽恕，家就有幸福。让爱天天住你家，让爱天天住我家。不分日夜秋冬春夏，全心全意爱我们的家。让爱天天住你家。今天听信之前，我们相信今天早上圣灵要在我们当中来对我们说话。我们来做一个祷告。天父，我们感谢你赐给我们一个非常美好的早晨，让我们可以在这里同心的来敬拜赞美你。因为你应许我们，只要2、3个人奉你的名聚会，主啊，你就在我们的当中与我们同在。主啊，我们现在就奉着名宣告，主啊，你的灵就在我们的中间。所以说来带领我们今天早上，不管我们说的听的，我们都一起得着造就。谢谢你，主耶稣，带领我们现在的时间，祷告奉主耶稣的名，阿门。好，弟兄姐妹，我们跟旁边弟兄姐妹在彼此的问候一下，说今天早上你一定会有丰富的得着，好吗？不要。感谢主，让我今天有这个机会能够来到正道堂，我们一起来分享上帝的话。在我分享之前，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就是说大家有没有想过就是当我们一个基督徒，我们信了耶稣之后为什么上帝还暂时把我们留在这个地上没有马上把我们接到天上去呢？因为我们知道说这个世界怎么样请问这个世界生活辛不辛苦很辛苦，对不对？每一个人都在忙然后呢，这个世上有很多的罪恶的事情有时候让我们活得怎么样？哇，真的是很不自在。所以我相信我们一个基督徒活在这个世界上，我们都有这样的感受。但是我们今天要问说，那为什么今天耶稣拯救了我们，我们也得救了，我们也信耶稣了？为什么耶稣不赶快直接把我们接到天上去享福就好了呢？为什么还暂时把我们留在这个罪恶的世界，留在这个苦难的世界呢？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或者说，今天为什么上帝要设立教会？教会到底存在这个地上的目的到底是什么？我们今天为什么要在这边敬拜？我们今天为什么要在这边聚会？为什么要有爱的团契呢？上帝到底设立教会在这地上的目的到底是什么？所以我们今天要再次来思想这个题目。我们一起来翻开圣经好吗？我们来看一下圣经，我们来看马太福音第28章。马太福音第28章。马太福音28章，我们来读16节到20节。就是我们很熟悉的经文，马太福音第28章16到20节。好，翻到我们就同声来读，预备起。11个门徒往加利利去，到了耶稣约定的山上，他们见了耶稣就拜他。然而还有人疑惑。耶稣近前来对他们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所以在这里，主耶稣在这里讲这段经文，请问耶稣是什么时候讲这段话？是在他即将要什么？升天离开门徒说的最后的一番话。所以耶稣说呢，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怎么样？天父上帝都赐给他了。所以19节说，所以你们指的是谁呢？这些门徒对不对？包括今天的你，今天的我。所以你们要怎么样？要怎么样？去，然后呢，使万民做耶稣的门徒。所以在这里让我们看到，这是圣经里面很有名的一段所谓的耶稣在离开门徒之前的一个大使命。他即将要离开门徒。所以他暂时留下门徒在这个地上，在这个充满罪恶、充满苦难的世界。
所以为什么耶稣没有带着这些门徒就一起升天去就好了呢？这些门徒不是都跟随耶稣吗？啊，为什么我直接不把他带到升天去呢？带到天上去享福就好了呢？为什么耶稣先去，然后留着门徒还在这个地上呢？为什么他要留我们在这地上呢？他这边告诉我们说，我们要去怎么样，使万民做耶稣基督的门徒。所以在这里就让我们看到一个线索：今天为什么上帝要把我们还留在这个地上，不马上把我们接到天上去呢？很重要的一个目的是什么？就是要我们去使万民做耶稣基督的门徒。所以请问，现在万民做耶稣基督的门徒了没有？还没有，对不对？还有很多人怎么样？还没有做耶稣基督的门徒。所以当还有很多人没有做耶稣基督门徒的时候，请问耶稣他会不会得到满足？不会得到满足。所以耶稣要怎么样才会得到满足呢？当我们去传福音，当福音传遍天下，当有更多的万民做耶稣门徒的时候，耶稣的心才会怎么样？才会得到满足。好，那我们再来看第二段圣经，在以弗所书，第2章第17节。好，我们来看以弗所书第2章第17节。我们来读新约的以弗所书第2章第17节。好，翻到我们同声来读以弗所书第2章17节来，并且来传和平的福音给你们远处的人，也给那近处的人。好，所以这边保罗说要传和平的福音给谁呢？给远处的人，也给近处的人。也就是说，我们今天传福音怎么样？好，我们要传给近处的人，要传给远处的人。所以呢，这就是第一个。好，为什么今天耶稣基督在我们信主受洗之后，神没有马上把我们接到天上去的很重要的目的？也就是今天我们每一个人活在这个世界上，每一个基督徒活在这个世界上，我们都有一个什么？都有一个上帝给我们的一个使命。这个使命是什么呢？就是要去怎么样，使万民做耶稣基督的门徒。好，所以当我们来看什么是大使命，刚刚我们所读的马太福音28章，就是圣经里面耶稣告诉我们的大使命。所以在这个大使命呢，好，就是一件事，就是要使万民做主的门徒，这是一个大使命。但是要成就这个大使命，有3件事情我们要去做的。第一个是什么？你看到这段圣经里面有3个动词。第一个是什么？去。好，去，也就是说我们要去到什么？人群当中，要去到那些怎么样还没有认识耶稣、还没有听闻福音、还没有接受耶稣基督的那些人群的当中。所以呢，第一个，我们要怎么样让人才能够让万民能够做耶稣的门徒呢？就是我们要去，不管是在近处、在远处怎么样，我们都要什么？都要去。好，第二个呢，怎么样能够使万民做耶稣的门徒呢？第二个动作是什么？动词就是要去施洗。好，施洗，什么叫施洗？施洗就让人怎么样信主受洗，然后呢进入神的家，好，过一个教会的生活。好，所以如果今天一个人他信了耶稣，但是他并没有加入一个教会，请问他的信仰、他的生命会不会完整？好，大概就只能成为一个我们所谓的半吊子的什么基督徒。所以如果我们要活出一个什么真正上帝的心意，一个丰盛的基督徒的生活，我们必须什么？必须要加入一个教会，过一个教会的生活。好，所以怎么样能够让万民做耶稣的门徒呢？第一个是什么？去。第二个呢，就是要施洗。好，领人归主，加入一个神的家。好，然后呢，第三个是什么呢？第三个动词是什么？就是要教训，就是圣经上说的教导。好，就是教导上帝的话，也就是要来造就什么信徒，造就门徒。好，所以有时候我们教会里面啊，我们会定时不定时的说开一些什么，开一些圣经的课程啊，造就的课程啊，就是为了让我们什么，让我们能够更明白、更认识神、更认识真理。好，让我们的信仰不会怎么样，不会偏差掉，好，不会被这个异教之风什么摇动。好，我们才能够真正的来做耶稣基督的门徒。
所以呢，今天我们看到这个大使命，请问是给谁的呢？是只有给当时的使徒吗？还是说给我们今天所谓的教会的全职的传道人呢？或者是全职的宣教士呢？是不是？不是。好，在这边说，所以你们，这个你们是指什么？指所有愿意跟随耶稣基督的门徒。好，所以这个大使命不是只有为少数人的，是为什么？为我们在座的每一个基督徒的。好，每一个真正愿意跟随主，好，能够成为耶稣儿女的，好，每一个基督徒，这上帝给我们每一个人的一个什么使命？好，所以今天不管我们是不是全职同工、是不是代同工，我们都在什么这个大使命的行列里面。好，不管我们今天，也许我们当中有些弟兄姐妹，好，可能你是一个家庭主妇，好，请问家庭主妇，当然我们很重要的一个服事就是什么呀？把我们的家里怎么样照顾好，把我们的儿女照顾好。但是呢，我们也不要忘了，我们今天除了是一个家庭主妇以外，我们也是什么？也是活在这个大使命的里面。好，所以今天神呢，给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角色，对不对？好，可能我们在这社会上，可能我们是一个上班族，好，或者是你是一个生意人，常常跑来跑去，好，或者是你是一个学生。不管我们今天的身份是什么，我们在这地上，同样的，上帝都给我们一个同样的一个什么大使命，就是要去使万民做耶稣基督的门徒。所以今天不管我们的身份是什么，不管我们今天是一个全职的同工，不管我们是一个代职的生意人，好，或者是一个全职的妈妈，或者是一个学生，或者一个上班族，上帝为什么要我们摆在这个位置上？都是为了什么？为了这个大使命。家庭主妇，我们会接触很多的什么？会接触很多的妇女。好，在妇女当中呢，我们就可以跟他们怎么样分享耶稣基督的福音。好，请问上班族常常能不能遇到一些妇女啊？大概没有办法，对不对？大概只有什么家庭主妇比较容易遇到。啊，然后上班族呢，可能会遇到很多的什么同事，或者是我们做业务员、做生意人的，啊，我们常常要出差，啊，可能会接触的嘛，可能我们接触的人怎么样，就更广了。好，甚至不只是台湾。啊，我记得我们在前几个礼拜，我们去参加总会的这个总议会，啊，我们这次谈到的题目是讲到这个所谓的这个大陆的宣教。那我们当中那时候有请了几位讲员来，好，那几位讲员呢，好，都是怎么样？都是所谓的在台湾的怎么样？好，是一些企业家，好，或者是一个生意人，好，他们常常怎么样？常常都要到大陆去出差，好，或在大陆那边有工厂，在那边有公司。好，所以呢，他们就通过这个身份怎么样？就很方便的在当地怎么样，就开始传福音，带领当地的一些人怎么样，能够认识耶稣，或者帮助他们去盖教堂，好，帮助他们在那边可以去训练他们的这些所谓的基督徒。所以基本上，我们每一个人怎么样？上帝给我们的身份，我们都可以发挥上帝给我们这个身份怎么样？来什么？来去使万民来做耶稣基督的门徒。好，所以呢，我们千万不要忘记了，好，我们人活在这个世界上，我们除了有上帝给我们现在的这个职分、角色、身份以外，我们不要忘记，上帝还给我们一个基督徒有一个独一无二的、一个很特别的一个身份，什么呢？我们都是一个什么宣教士。来跟你旁边人说，我们都是宣教士啊！好，我们都是宣教士。好，不管你是全职妈妈，不管你是学生，不管你是上班族，不管你是生意人，不管你讲什么，我们都是什么？都是什么？都是宣教士。好，我们不管在近处在远处，我们都要去传扬神的福音。所以圣经上马太福音28章那边告诉我们，耶稣说，当我们去遵行上帝给我们这个大使命的时候呢，上帝给我们一个什么应许？耶稣给我们一个很棒的应许，什么应许呢？他说：“我就必怎么样，与你们同在。”只有一天同在，2天同在，同在跟你同在1年、2年，是不是？不是，同在多久？永远与我们同在。所以弟兄姐妹，不管是我们个人如此，我们的教会也是如此。所以我们常常说：“主啊，愿你与我同在。”我们常常说：“主啊，愿你与我们的教会同在。”
那请问，圣经上告诉我们，怎么样你会感受到神与你同在呢？怎么样做你会知道教会与我们真道堂同在呢？啊，答案是什么？当我们愿意去什么遵行上帝的大使命的时候，耶稣就应许说：“我必要与你同在。”不管是我们个人如此，我们整个教会怎么样，也是如此。所以上帝用这应许很棒哦。好，所以如果你想要经历到神与你同在，你就怎么样？你只要去传福音，你就一定会怎么样？经历神与你同在。好，你希望看到我们的真道堂，好，神与我们教会同在。只要我们教会是一个传福音的教会，是成为一个这个遵行大使命的教会，你就相信神一定与我们什么真道堂同在。阿们啊！好，所以这上帝耶稣基督给我们的一个应许。所以我在想说，今天如果我们每一个教会弟兄姐妹，我们都领受了这个大使命，我们都在我们的生活当中，不管我们的工作、职业、角色、身份什么，我们都为了这个大使命而活。我相信今天教会一定什么，一定会经历大大的复兴，一定会经历大大的复兴。好，但是呢，我们今天要想一个问题：为什么？为什么我们今天还没有看到这个大大的复兴临到我们的教会呢？或临到我们台湾这块土地，或临到世界上的每一个地方呢？其实这就是我们今天要想，因为有时候我们虽然好像知道这个大使命，对不对？好，可是呢，有时候我们会发现说，有时候我们好像还是没有办法真正的活在这个大使命的生活里面。好，也就是我们的头脑知道，对不对？因为这个经节，我相信大家都会背。好，可是呢，这个经文从我们的这里要进入到我们的这里，这个距离好像不很远，对不对？好，大概只要20-30公分。好，可是呢，从这里要进入这里怎么样？好，需要什么？需要一个很大的一个突破。有时候我们知道，可是什么？好，没有办法真正的成为我们的一个生活，没有办法成为我们的一个信念。好，很多的时候我们认为大使命只是一个知识。哦，我知道，马太福音28章。好，我从儿童主日学我就开始会背了。好，可是呢，好，我真正有让这个大使命落实在我的生命里面，成为我生命里面的一个信念吗？就不一定哦，对不对？好，所以呢，我们今天要来看第二点。好，我们刚才讲的是大使命是什么？我们先了解什么是大使命，然后第二个呢，我们要了解为什么有时候我们没有办法活在这个大使命的生活当中呢？好，我归纳起来大概有3个方面的拦阻。好，有3个方面会拦阻我们来遵行这个大使命，有3个因素。好，第一个因素是什么呢？好，第一个因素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投影面哈。第一个因素就是缺乏对福音有新鲜活泼的经历。好，我们缺乏对福音有新鲜活泼的经历，特别是我觉得对我们老基督徒来讲，或者说我们信耶稣越久的人来讲，我觉得越是一个挑战。好，从我过去当传道人到现在我的经验来讲，好，我觉得常常什么样的人最火热的要去传福音，你知道吗？好，大家都应该有经验，对不对？那个初信信主的人，刚刚信耶稣的人怎么样？哇，他很兴奋。好，上帝如何的帮助他，如何经历到这位神？好，上帝如何的能够带领他经过很多很多的艰难。好，或者是有时候这些初信的人呢，特别容易怎么样？好，我觉得上帝好像特别有时候会特别好像这个偏爱这些初信者。好，我常常在我的过去的服事里面听过好多弟兄姐妹都跟我分享说，刘牧师啊，好，我觉得当一个初信者的时候怎么样？好，有求怎么样？必应。可是呢，你当了基督徒当了一段时间之后怎么样？有求就怎么样？好像不一定应。而且会发现说，当了基督徒之后，好像会经历很多的什么患难，好像很多的一些试炼就会临到了。所以我就发现说，真的，初信者常常怎么样，是最火热的。像我最近我带一个弟兄信主，然后这个第一个弟兄呢，他为什么会信耶稣呢？他说他以前什么都不信，好，
直到最近哈，他说他搬了家，好，他搬了家之后呢，他就发现他每天晚上都睡不着，好，我就说怎么？他说他每天晚上，好，都会看到那些那些有的没的东西啊，好，我说什么有的没的，好，就是那个我们说的什么阿飘啊，有没有听过？我就说，为什么呢？为什么你搬到这里就会看到阿飘呢？好，我就说你知道这个房子以前是，因为他是租的嘛，我就说这房子你知道以前是住了什么东西吗？他说这里以前据这个房东说，这里以前住的是这个什么易经，有一个教授，好，叫做这个易经研究院的一个教授，好，就专门研究那个易经啊，好，那大家知道吗？那个易经都会怎么样？好，都会养小鬼嘛，有没有？好，会通灵啊，等，好，或者我跟他讲说，难怪这个地方怎么样？一定是不洁净，所以他每天晚上怎么样？哇，都会看到，他只要眼睛一张开，好，他就看到有东西在那边怎么样？好，飘来飘去，他说甚至还会打字幕啊，在这个墙，在这个天花板上面，他说他这个眼睛一张开就一定会看到，好，要不然就是绿的，好，要不然就是什么东西反正就让他很烦这样子，所以那时候怎么样？他就跑来教会，刚好我们教会一个姐妹。好，透过他的一个朋友，就是跟他讲说，那你要不要去教会找我们牧师谈一谈啊？好，他那时候也很困扰，不知道该怎么办。好，然后他就找我谈。好，然后呢，我就这时候就趁这个机会就带他接受了耶稣。好，然后呢，我也请他接受耶稣。好，心里面要把耶稣接在他的心里面。好，因为他很困扰，因为害怕。然后后来我们就去他住的地方，以为他做了一个洁净祷告。就他发现说，真的不一样，就是这个，他发现说，当洁净完之后，现在的鬼嘛，现在鬼少很多了，哇，以前是一堆啊，我们常说鬼是群嘛，有没有？都是一群一群的。他说这鬼现在越来越少，而且现在都剩下一些怎么样？一些小小的，而且那时候我们带那个橄榄油去，对不对？他们家到处画十字架然后画十字架。他说，那个好，他说那个邪灵也很奇怪，他看到那个十字架会怎么样？会避开。好，假设我今天这边一个十字架，这边一个十字架，中间会有空隙，对不对？他说那鬼会从那个空隙那边，钻过去这样子。我听他形容的很有趣。所以呢，是吧？这就是什么？这就是我们透过任何的机会，我们传福音。所以这个弟兄后来信耶稣之后怎么样？哇，他就很热心追求，他也跟别人分享这个福音。所以我发现说真的，很多的时候，一个初信者，他经历耶稣怎么样？他觉得是非常新鲜的，会觉得什么？从来没经验过。他真的发现什么？真的有上帝耶！要不然怎么鬼怎么会怕？所以我就跟他讲说，以后你看到鬼不要怕他，我说你只要奉主耶稣基督的名，你对他多大声多凶他都不怕你。但是你只要奉主耶稣基督的名，他就一定会怕，他就一定会离开。所以他现在只要看到什么？看到那个鬼在他的房间里面，他说最近鬼比较不进来。是在那个窗户外面玻璃那边好像想进来进不来这样子所以后来他回去之后自己又买了一个橄榄油因为他说那时候土的还不够多所以他会钻那个缝隙他就买了一瓶橄榄油回去哇大量的土这样子我觉得真的很有趣的一个弟兄，所以他就是因为怎么样，他就非常的坚定相信有一位神因为邪灵的关系，他真的相信灵界有一位怎么样比这个邪灵更大的真神，就是耶稣，因为那邪灵真的会怕耶稣，真的会怕耶稣，所以这就坚定了他的信心，所以他在这个我们现在陪读了，他7月底他就要受洗，所以呢，第一个常常会拦阻我们遵行大使命的什么，就是我们信主慢慢信久之后什么，我们就会觉得这个信仰就是这样，习惯了，对，时候到了我们就来聚会。时候到了，我们就来敬拜，来祷告一下。我们慢慢失去那种对福音的那种新鲜活泼的经历。所以弟兄姐妹，今天我们所信的福音，不是一个哲学，也不只是一个知识，而是一种生活，更是我们的生命。所以，如果在我们生活当中，我们常常被上帝的爱摸着，我们常常经历上帝的爱是那么样的新鲜活泼。我相信我们就会一直保持自己怎么样，会有那个传福音的动力，或者是怎么样跟别人做见证的那种什么那种活力，在我们的生命当中。
有时候反而我们信耶稣信久之后，我们就觉得这个信仰就是这样的，好，慢慢失去一种什么活泼，啊，所以难怪耶稣跟我们讲说，在约翰福音那边说，啊，就是说我是真葡萄树，你们是枝子，藏在我里面的，我也藏在你们里面，你们就会多结果子。所以弟兄姐妹，那我们的秘诀在哪里？我们怎么样能够常常保持跟上帝有这种新鲜活泼的关系呢？就像耶稣说的，我们就要常常的连结在这位真葡萄树上，也就是我们常常的要来跟主亲近，好，常常透过我们的生活去经历这位主的同在，好，因为如果当我们跟主的关系越来越疏远的时候，怎么样？啊，我们的生命就会渐渐的枯干，好，甚至有时候我们也可以做一些侍奉，也可以做一些服事。可是呢，当我们没有跟主在一起的时候，我们只是靠着我们的本能，或者靠着上帝给我们的一些恩赐才干，我们在服事的话，好，我们迟早怎么样？迟早我们的服事会怎么样？会渐渐的会失去结果子的能力跟动力。所以，怎么样能够让我们的生命，让我们生活能够常常不断的能够什么结出果子出来，包括结出这个福音的果子出来。好，一个秘诀就是什么？就是我们要常常的跟我们的主呢连接在一起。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平常的个人的灵修生活，啊，我们的聚会生活，啊，我们的祷告生活这么重要。好，常常跟主连接，好，我们生命就不会枯干，好，我们就会不住的怎么样结出果子出来。同样的呢，我们要跟我们的弟兄姐妹连接，对不对？除了跟主连接以外，好，我们横向的要跟什么？要跟我们弟兄姐妹连接。好，常常跟我们弟兄姐妹怎么样？彼此的带导，彼此的扶持，啊，一起去服侍，一起去传福音。好，也会怎么样？也会让我们常常保持一个传福音的动力跟这个热忱在我们的里面。所以，如果我们常常跟我们的弟兄姐妹透过爱的团契，好，我们去探访一些福音朋友，好，或者是我们一起去传福音，好，或者是一起去探访一些有需要的人，好，就会保持我们对人的一种什么感觉，好，所以我觉得我们基督徒，我们是很需要什么？很需要常常跟人在一起，好，保持那种对人的一种什么？好，那种新鲜感，好，保持对人的一种什么感觉在里面，好，所以当我们呢，慢慢的跟人没有接触的时候，怎么样？我们对灵魂就会怎么越来越没有感觉，好，越来越没有负担，好，所以一直到现在，我一直还是保持怎么样？好，有时候有机会就会接触一些福音朋友。我知道有一些大教会的牧师是不太接触什么？是不太接触这个福音朋友或者是非基督徒，因为教会已经很大了，所以大部分呢，这个大教会的牧师比较多接触什么？就是他的同工。常常就跟他同工在一起而已。好，可是我记得有一次我在台北的时候，那时候我听到杨明雅牧师的分享，我觉得很感动我的心。好，我们都知道说杨明雅牧师台北真理堂的教会的牧师，对不对？好，真理堂也是好几千人的教会。可是杨牧师那时候说了一句话，好，他说怎么样？他一直到现在虽然是一个很大的教会的主任牧师，可是他常常的怎么样？还是提醒自己，好，还是要常常的有机会去接触一些什么？那所谓的非基督徒，保持那种什么，跟非基督徒有交往的那种什么那种生活，会一直保持他怎么样传福音的那种什么那种使命跟那种什么热忱，好，所以我发现说有一些大教会的牧师怎么样，已经慢慢的好像已经没有那种传福音的那种什么，好那种所谓的负担在里面。当然很多靠着弟兄姐妹去传福音，当然也很好，好，但是呢，一直到现在我自己怎么样？好，我还在做什么？还在做接触一些福音朋友的工作。好，让我常常保持怎么样，跟一些福音朋友在一起。好，所以弟兄姐妹，第一个就是为什么会我们有时候还是没有办法活在大使命当中呢？就是可能我们已经对福音怎么样失去一种新鲜活泼的经历。好，所以你越去跟那些初信者接触，好，你就会越觉得呢，我觉得有时候是他来陪领我，你知道吗？好，有时候好像是我跟他陪读，我在造就他。可很多时候我跟这些福音朋友在一起，我觉得他常常也在造就我。好，因为从他们身上怎么样，我会听到很多的见证。好，因为初信者，我刚才讲，上帝好像特别偏爱这些初信者。
好，他们对上帝有很多的一些新鲜活泼的经历。好像这次这个我讲到这个这个弟兄的这个见证，也是过去我在侍奉里面也是算是少有的这种经历。好，所以反而我这样跟他在一起怎么样，更坚固我的信心了。我说哇，耶稣基督真的是这位大神啊！好，然后邪灵是这么重，也是这么真实。我们的上帝怎么样？耶稣怎么样？更真实，更真实。好，所以呢，我觉得有时候我们跟这些福音朋友在一起呢，会让我们的生命，让我们的信仰会保持一种新鲜。好，所以这是第一个。好，拦阻我们追寻大使命的第一个因素就是缺乏对福音有新鲜活泼的经历。第二个呢？好，第二个拦阻的因素就是自我为中心的信仰观。因为我们人的本性怎么样？都是什么？都是比较是自我中心的，比较只顾自己。好，所以我也发现说，有一些基督徒呢，信耶稣之后呢，认为说信耶稣只是什么？只是让我怎么样活得更好。信耶稣只要让我活得更幸福、更蒙福、更享受就好了。好，所以当我们基督徒，我们信耶稣、信道变成是以自我为中心式的这种信仰观的时候，我们就会失去一个传福音，或者是跟别人分享福音的这种负担跟什么这种热忱。因为弟兄姐妹，很多的时候，我们的信仰观就是什么？就是在落在这种自我为中心的信仰观。你看所有的异教，好，所有的民间宗教信仰里面怎么样，都是自我为中心式的信仰。今天为什么很多人要去庙里面求神问卜拜拜呢？为什么？为什么？为了什么？为了自己嘛，对不对？有些人是要求平安，有些要求财富，有些要求什么好运，对不对？这个有时候这个要求发财要求升官，对不对？或者是要求生不出孩子要什么？要求子，有没有？或者是这个孩子的这个要考试要考联考怎么样？求能够什么？能够考上好的学校。所以有时候呢，我们还会带着这种所谓的旧的包袱的信仰观，进入到我们的基督教信仰里面。我们认为信耶稣怎么样？就是为了让我活得更好，让我家庭更幸福，家庭更美满，我的生命更满足。当然，上帝会赐给我们这样的福分。可是如果说我们信耶稣只是为了让我活得更好就好了，那不是我们真正的信仰观。我们真正的信仰观不是以自我为中心的信仰观，而是以神为中心的信仰观，或者是以别人为中心的信仰观。所以难怪耶稣说，凡要跟从我的呢，就要怎么样？舍己，背起十字架来跟。什么是舍己？舍就是放下自己，放下我们自己的利益。好，就是呢，要什么？为了神的缘故，为了别人的缘故呢，我愿意放下自己的享受。所以，我们基督徒的信仰绝对不是自我为中心式的信仰。好，我们是以神为中心式的信仰观。从哪里可以看得出来呢？好，圣经上讲得很清楚。比如说在创世纪第12章那边，上帝那时候拣选亚伯拉罕，对不对？好，上帝跟亚伯拉罕说了一句很有名字的话。他跟亚伯拉罕说什么呢？我要赐福给你，然后呢，叫你为大，对不对？然后呢，后面那句话什么？你也要怎么样？叫别人得福。有没有？上帝跟亚伯拉罕说：“我会祝福你，我必定会赐福给你。但是呢，不是只有到这边而已。好，你不是只有领受祝福。好，上帝跟亚伯拉罕说，你还要怎么样？叫别人得福。所以今天我们一个基督徒，我们领受上帝给我们这个救恩的祝福，目的是什么？要去什么？祝福别人，要去把这个福音怎么样也分享给别人，这就是大使命。所以大使命不是只有到耶稣的时候才给门徒哦。好，从上帝给什么？给亚伯拉罕的时候什么？他就已经把这个大使命给了亚伯拉罕。好，我给你祝福，然后呢，目的是要让你也能够去叫别人得福。所以到了新约时代，我们看到耶稣说什么呢？我来了，不是要受人的服侍，乃是要服侍人。还有呢，并且要为人怎么样？舍命做多人的赎价。耶稣基督自己就成为一个什么？那样的榜样。耶稣基督来到这世上，是不是为他自己？
是为了什么？为了上帝，为了天父的旨意，还有呢，为了我们这一群什么罪人而来到这个世界上。所以耶稣来到世界上，他说：“我不是要受人的什么服侍，不是只是要让你们来服侍我，对不对？照理讲，应该是我们来服侍耶稣啊。他是万王之王，万主之主，道成肉身，当然我们应该要来服侍他。可耶稣说：不是，我不是要来受你们的服侍，我乃是要来服侍你们，服侍我们这些罪人，服侍我们这些不配的罪人，而且甚至耶稣还要为我们什么舍命，做我们的赎价。所以这就是我们基督徒的信仰观。我们信仰观不是以自我中心。所以我常常说，我们聚会是为了什么？散会。跟我说，聚会是为了散会。有时候我们来聚会很快乐，对不对？哇，来聚会我可以听讲道，我可以跟弟兄姐妹有爱的团契。好，有时候也会吃吃喝喝，好，也不错啊，很好。可是我们聚会是为了什么？散会。好，我们聚会当然领受很多祝福，对不对？领受很多的爱，很好。可是呢，我们的信仰观不是只有到这边。我们聚会是为了什么？散会之后怎么样？我要把上帝给我的祝福、给我的恩典怎么样？我要去分享给我周围的人。好，我要让我周围的人怎么样，也能够得福，也能够领受这个福音的祝福。好，这就是我们的信仰观。所以有时候因为我们有错误的信仰观，或者说我们带着过去的异教的那种信仰观进入到基督教信仰里面，好，我们认为信耶稣只要我自己好就好，好，那我们就会失去一个传福音的动力，好，就没有办法活在这个大使命的生活里面。好，第三个来主什么呢？就是仇敌撒旦的谎言，魔鬼撒旦的谎言。怎么说呢？魔鬼撒旦会给我们什么样的谎言呢？第一个，他会给我们一些借口。有时候他跟我们讲说，哎，我个性太内向了，所以呢我不会传福音。或者说，哎，我只有刚刚信耶稣，我的圣经都还没有读过一遍，好，所以呢我不会传福音。好，或者说太老了我现在已经头脑已经记不起这么多事情了。我最近在我们教会的这个长青团契里面听到有一些长辈说已经老了常在家里面东西找不到常常会忘东忘西的我就跟着老妈妈说我说老妈妈不要这么说，上帝还是可以用的你还是怎么样，还是可以来服侍上帝你还是可以通过祷告怎么样来为教会的福音工作祷告。所以我发现我们教会的老妈妈都很会祷告。虽然她不太有体力去做什么，可是呢，我们教会的长辈怎么样，很宝贵。是我们教会怎么样，很忠心的代祷者。常常为我祷告，为我们教会的福音工作祷告。所以呢，有时候我们可以透过什么祷告来传福音。所以我们传福音活在大使命。我们可以用很多的方式来呈现。所以有时候我们会有这个借口，像我自己以前我也会找借口，因为不瞒大家说其实我的个性其实是很内向，我记得我以前还在这个读大专的时候，我在读研究所的时候，那时候对我来讲我最喜欢在教会里面的服侍什么呢？去读圣经，带大家查经，或者带诗歌、带敬拜，什么我都很喜欢做，可是我里面就会有一个谎言，一个借口说。我不会传福音。在我里面就有一个声音跟我讲说，我没有传福音的恩赐。所以那时候我就真的听进去我没有传福音恩赐，因为我太内向，所以我很怕接触人，怎么，你要我带查经，要我带读经，要我带敬拜，我都可以。但是要我去传福音，跟一个陌生人谈福音，我觉得我做不到。可是那时候呢，当我又听到一个声音跟我讲说，这个大使命是什么？是给每一个人的。我那时候是学生嘛，对不对？那时候在读研究所，还是一个大专生。我那时候听到说，神跟我讲说，这个大使命是给每一个人的。我想说，我就跟他说，主可是我没有恩赐呢，我的个性又这么内向呢。我是不是？那我要怎么样能够活在大使命里面呢？所以那时候圣灵就给我一个感动，就是说，你就去跟陌生人谈谈看。所以那时候我在带这个大专团契嘛。那时候这个我们教会里面有时候也会来一些所谓的大专生的一些新朋友。所以那时候呢，我就开始练习，就从一个人开始练习，然后呢开始跟他传福音，慢慢跟他做朋友，然后带他怎么样，居然带他决志了。我就分享说，我也能够带人决志，
哦，所以那时候当我第一个人带人信耶稣决志的时候，怎么样？哇，我的信心就大增。好，我觉得我说我没有恩赐，我觉得说我内向怎么样，全部都是谎言。所以那时候开始怎么样？我就开始上瘾，很喜欢去传福音。好，而且最近这几年怎么样？好，台北真理堂又告诉我们这个满福宝有没有？以前我一直用很多的方法跟他传福音，可是果效都不大，也很挫折。好，然后最近怎么样？我觉得上帝让我找到了一个很好的传福音的工具，就是满福宝。哇，现在这个功力怎么样？好，又更增强。好，用这个满福宝，大概6-7%的人会信耶稣了。好，所以现在对我来讲，传福音越来越开心，好，越来越容易。我越来越不觉得，好，个性内不内向跟传福音有没有关系？其实没有什么关系。好，是跟什么？是跟我们有没有愿意去做有关系。好，所以呢，有时候魔鬼会给我们一些借口、一些谎言，欺骗我们，认为我们不会去传福音，错的。好，我们每个人一定可以去传福音。好，因为那是耶稣给我们的什么大使命。好，我们一定要相信神的话，好不好？不要相信魔鬼的谎言了。好，来跟你旁边人说，我们都可以传福音，好吗？好，都可以传福音。好。第二个，我觉得魔鬼的谎言是什么？就是害怕。好，害怕什么？害怕被拒绝。弟兄姐妹，你有没有传福音被拒绝过的经验呢？有啊，对，一定的嘛。在我们台湾这个地方没有拒绝过那才怪。好，因为我们台湾很多的人还是很不容易接受的。所以有时候我们会因为过去有一些被拒绝过的经验怎么样，我们就害怕，好，我们就怎么样，就觉得，又开始谎言进来，对不对？认为说我没有恩赐啊，会觉得传福音一定会被拒绝，还没有去传就觉得别人会拒绝我，其实真正的是什么？的确，不听福音的人，不信福音的人什么是有，好，可是呢，更真实的什么？听福音的人怎么样，也会有，这才是什么？这才是真的。好，不要你还没去传福音就认为那个人不会信耶稣哈。好，这个大概就是一定是谎言。好，我们应该相信的是什么？没有信耶稣的人是会有，但是怎么样？一定也会有人怎么样？愿意信耶稣。好，你只要带着这个信念，你就去传了。好，你就会克服什么？克服那些惧怕的谎言。好，让我们怎么样？不会因为有1-2次被拒绝怎么样，我们就不传福音。好，因为你一定会什么？你一定会经验到有一些人怎么样，他居然也会愿意怎么样来接受耶稣。还有第三个，好，第三个谎言是什么呢？就是让我们分心。好，让我们分心。有时候魔鬼撒旦呢会让我们很忙碌，忙东忙西，但是怎么样？但是都没有忙在这个福音的这个大使命的里面。好，可能我们今天可以做很多很多的事情，好，不管是教会外的事情，甚至我们可以在教会里面做很多教会的事工，好，做很多教会的事工。可是呢，这一切的工作里面呢，可能跟传福音的事情上可能没什么关系。好，所以呢，有时候上帝会提醒我们怎么样？有时候我们过度的忙碌的服事，也不见得是好事。好，我们做很多的事工，也不见得是好事。有时候我们要想一想，说我做这个事工，到底跟这个大使命有没有关系？好，有时候我们做了很多的事情，或在我们生活当中忙东忙西，忙东忙西，哇，忙昏了头。好，现在的时代，我们说这个世界是一个什么？是一个忙碌的世界，对不对？每一个人都是忙碌，每一个人都有很多的重担。好，可是有时候忙来忙去呢，我们发现说，好像我们所忙的跟这个什么，跟这个大使命好像没什么关系。好，那这是什么？这就是我们需要再去调整，我们到底是为了什么而忙？或者我们在教会里面的事工，我们是为了什么而做这些事工？好，让我们怎么样不会失去活在这个大使命的生活的里面。所以呢，不管是有借口，不管是害怕或者是分心，这个都是魔鬼撒旦什么给我们的谎言。我们要怎么样弃绝什么？好，愿神帮助我们去活在这个福音的使命里面。那最后我们来看第3大点，我们如何能够过一个大使命的生活呢？好，我们来看一段圣经好吗？我们来看这个《使徒行传》的第1章，1章的第8节跟14节，《使徒行传》第1章第8节。好，我们同声大声来读《使徒行传》第1章第8节，预备起。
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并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所以在这里，耶稣说：但圣灵降临在谁身上？我们身上，我们就必要怎么样？得到能力，得到能力要做什么？要在近处、在远处怎么样？做主的见证，做主的见证。所以今天我们要活在这个大使命的生活里面，我们非常的需要，非常需要圣灵帮助我们，需要圣灵给我们能力。好，因为毕竟传福音当然是需要有一种热忱、一种热心。可是呢，这个热忱、这个热心，如果是出于我们自己的热忱，出于我们自己的热心，怎么样？我们常常说只会什么？好，3分钟的什么热度而已。可如果是从圣灵来的热心，就会怎么样？会持续的有这个热度，持续这个热度。好，我们再来看第14节，好吗？好，来看这个第14节，好，1章14节，来，这些人同着几个妇人和耶稣的母亲玛利亚，并耶稣的弟兄都同心合意的恒切祷告。恒切祷告，然后到了第2章怎么样？好，第2章1节，五旬节到了，门徒都聚在一处。忽然天上有响声下来，好像是大风吹过，他们好。第4节说他们就都被什么？圣灵充满，好，都被圣灵充满。所以今天我们怎么样能够活在这个大使命的生活当中呢？就是要透过什么？透过祷告来什么？领受圣灵的充满。好，所以这个很关键。这个很关键，所以我们要常常怎么样？求一个传福音的灵充满我们。好，常常呢为那些还没有信主的，好，不管是我们台湾的同胞，好，或者是刚刚我们提到的，我们有带导的，为我们一些还没有信主的家人怎么样？常常祷告。好，当我们祷告求圣灵的时候，怎么样？圣灵就会把这种传福音的负担、传福音的这种什么使命，会放在我们的生命里。所以我那时候，我分享我自己那时候为什么我会开始喜欢传福音，因为过去我认为我没有传福音的恩赐，对不对？好，我也认为我的个性太内向，所以呢，在我的生活侍奉里面，我最少祷告什么，就是为传福音祷告，因为我认为什么？我认为我的恩赐不在那里，所以自然而然我会很容易忽略这个部分。可当我呢开始知道说福音的使命是给每一个人的，我就开始为这件事情祷告。我就说主啊，请你帮助我，好，愿你打破我里面的这个谎言，好，不要认为我没有传福音的恩赐，就算是我真的没有传福音的恩赐，我求主怎么样，给我这个恩赐，我真的就跟上帝这样求，我说我要去跟别人分享福音，我要活在你大使命的这个生活的里面，我就开始这样子为自己祷告，很奇妙的，当我们愿意这样祷告的时候，神他必要与我同在，神真的帮助。当我开始第一个人带一个学生开始信耶稣觉知之后怎么样？我好开心啊！我觉得神怎么样？真的听了我的祷告。所以从那时候开始怎么样？我就开始保持这个传福音的热度在我里面，因为我觉得什么？我也可以做得到，而且圣灵会继续帮助我。好，圣灵继续帮助我。所以呢，我们怎么样让我们自己活在这个大使命的里面？没有什么秘诀。就像当初的使徒一样，祷告，求传福音的灵充满我们，好，让这些门徒怎么样？当他们开始拒绝的时候，圣灵充满他们，他们就开始怎么样？像爆炸性的把福音传出去。好，所以彼得一讲到怎么样？哇，就有5000人、3000人，好，愿意接受耶稣。所以弟兄姐妹，今天我们要来到神的面前来祷告。好，传福音不是一个理论。对，我刚才说从这里到这边，现在只有30公分，好，可是怎么样从这里到这里呢？透过祷告，求圣灵帮助，求圣灵充满，好，所以圣灵充满不是只有让我们自己怎么样，哇，很爽就好了，对不对？好，我们圣灵充满的目的不是说好像要抖啊，要叫啊，要地上打滚啊，好，我觉得都不重要，好，真正的圣灵充满，一定什么？你一定会喜欢去传福音。好，如果今天我被圣灵充满，可是我还是不喜欢传福音，我说那个一定不是被圣灵充满。好，那可能是被自己里面的老我充满。好，这一个被圣灵充满的人怎么样？他里面一定有耶稣的爱，他很愿意把耶稣的爱怎么样去分享出去。
好，就算是你没有在地上打滚，好，你没有在地上大叫，好，有没有关系？没关系。好，所以我说我看一个人有没有被圣灵充满，不是看他有没有大叫大滚，好，或者这样打滚，我是看他之后的怎么样，有没有结出这个果子出来，我就知道他是不是真的被圣灵充满。因为我自己经历就是这样子。过去我对传福音不太有负担，我也觉得没有恩赐。可是呢，当我被圣灵充满之后呢，我发现我很喜欢去传福音。可是我也很少在地上打滚，应该不是说很少，从来没有过。我也没有说啊，这个被电到然后大叫，我也从来没有过。各位弟兄姐妹，你们相信我有没有被圣灵充满呢？我相信我有被圣灵充满，好吗？好，所以我们要去看那个外在的吧。好，我们要看我们会不会结出果子出来。好，所以呢，我们怎么样来到神的面前祷告？各位弟兄姐妹，如果你过去会觉得就跟我一样，会觉得哎，我没有传福音的恩赐啊，我这个传福音不太在行啊，弟兄姐妹，这是什么？谎言！哇，太棒了，你们今天都领受进去了。那怎么办呢？要怎么办？求圣灵充满，好吗？好，我们一起起立来祷告，好不好？好，今天分享到这边。啊，我想这个月这节目是给我的题目希望要我分享这个宣教的题目。好，希望我们每一个真道堂弟兄姐妹，我们都能够活在这个大使命的生活里面，阿们吗？好，我们一起举起我们的双手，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来祷告。我今天要特别为大家祷告，让过去神怎么样在我的生命当中成就这个奇妙的事。我今天要求主把这个传福音的恩赐赐给你，把这个传福音的热心也赐给你，让你能够因着去传福音，你就会领受到一个新鲜活泼的恩典。你会越传福音越喜乐，越传福音越快乐，因为这神应许我们的，他就必要与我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好不好？所以我鼓励你伸出你的双手来祷告，好吗？好，我们今天每一个人都跟圣灵来祷告。我们恳求说，圣灵，请你充满我，让我能够得着传福音的灵，让我能够对传福音有热心，也求你把传福音的恩赐赐给我，好吗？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有时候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感谢你，谢谢你赐下你的圣灵在我们的当中，让我们都能够为着这个福音的使命，让我们能够摆上我们自己，对吧？今天你要我们存留在这个世界，不就是为了这个传福音吗？所以说我们赞美你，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得到你圣灵的能力，不管在近处在远处，所以说我们要传那和平的福音，愿你祝福我们在座的每一位弟兄姐妹，让我们今天来到你的面前，让我们再次来更新我们，让我们领受那新鲜活泼的恩典，领受那新鲜活泼的爱，就是在我们里面，让我们能够对这些传福音的，更加的有负担在我们里头。所以说我们仰望你，我们赞美你，相信我们每一个人，我们都能够来跟别人分享福音。也是我们赞美你，我们感谢你，愿你圣灵大大的充满浇灌在我们当中，就应许要与我们同在到世界的末了。也是我们感谢你的恩典，赞美你，哈利路亚。也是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再次为着主，你为我们道成肉身来到这个世界，我们感谢你。对吧？你不是为了你自己，你乃是牺牲了你自己，为了我们这些不配的罪人而来服侍我们。主求你为我们挪开那些自我为中心的信仰观，让我们能够以神为中心，能够以那些还没有信耶稣的人为中心。主求你把一个传福音的负担、传福音的感动、传福音的灵赐给我们。主啊，让我们相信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去传福音，因为这是你给我们每一个人的大使命。不管我们的个性是内向是外向，不管我们觉得自己有没有恩赐，主啊，相信那一切的借口都是谎言。主求主你也释放我们，让我们知道主，你对我们来讲每天都是那么样的新鲜活泼，让我们跟你的关系每天也都是新鲜活泼的，也让我们领受你的爱也是新鲜活泼的，让我们常常能够藏在主的里面，你也就藏在我们的里面，我们就能够多结福音的果子。我奉主名祝福我们在座的每位弟兄姐妹，让我们在今天这个时刻，我们就领受你的圣灵，圣灵就充满在我们的当中，像初代教会一样，因为你要应许与我们每一个人同在，让我们因着领受圣灵，我们就很喜欢的去传扬神的福音，也让我们看到许多的人因着我们所传的福音，他们就领受了这个救恩，他们的生命就要得到改变，他
他们就要进入到神的国度的里面。主啊，这个比我们这世上所有的一切的祝福都更大。主耶稣，我们感谢你，我们赞美你。愿今天早晨，主啊，就垂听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在你面前的祷告。愿神按着你的旨意来成就。谢谢主耶稣，听我们的祷告。